上床上来睡吧，你这人最有意思了。来暖香阁，花了钱不上床的，就你独一份儿。我坐那儿就好。全天下最漂亮的女人摆在眼前，可这个锦衣卫比柳下惠却还柳下惠。其实不是因为她身体不行，而是她已经爱上了对方，一心只想凑钱替其赎身。可阿周所处的地方是教坊司，没有刑部的文书根本出不去。好在沈炼对此早有对策，在一次抄家时，沈炼特意留了刑部尚书一条生路，作为交换，他便让刑部尚书在特赦名单上加一个人。现在只差再凑些银两，就可以让阿周恢复自由身了。然而仅凭沈炼的1年20两的俸禄，没个30年是远远不够的。而想要在短时间内赚到赎金，最快的途径就是替皇帝建功。沈炼在锦衣卫里还有2个兄弟，大哥叫卢建兴，小弟叫靳一川。为了完成父亲的愿望，卢建兴一门心思都放在了升官进爵上。他经常拿着重金求人帮自己补缺百户，奈何每一次送出来的钱都打了水漂。要么就再拿点银子来，要么就踏实等着。靳一川的烦恼则是一直被师兄弟丁修勒索。原来早些年前他杀了一名锦衣卫，并夺去了对方的身份。丁修正好知道这一个秘密。你真的以为穿上了这身飞鱼服你就是个官了？贼就是贼，你这秘密啊，我吃一辈子。靳一川怎么都没想到，这次丁修竟狮子大开口，要在3天之内给他100两银子做封口费。可靳一川根本凑不出这么多钱，为此丁修竟建议他去卖屁股。京城里有那么多达官贵人都有龙阳之好，这么好的身板，100两银子很容易。是可忍孰不可忍，靳一川原本直接想趁其不备偷袭丁修，没想到刚过2招，靳一川的肺痨就犯了，咳血不止。这下3兄弟都的确需要一个能挣大钱的机会。好巧不巧，这天东厂的都督赵公公就找到3人，要交给他们个大任务，那就是替皇上除掉阉党头目魏忠贤。要知道魏忠贤可是先帝时期的大宦官，祸乱朝纲8年有余。现在崇祯皇帝为了重揽大权，便下令对魏忠贤赶尽杀绝，这可是建功立业的好时机呀。3兄弟当即接下任务，当晚就找到了魏忠贤的私藏窝点。沈炼本想设号箭摇人，卢建兴却摁住了他的手，毕竟多来一个人就多分1杯羹。魏忠贤这么大一块蛋糕，只让兄弟3人分就够了。你不是怕功劳被别人给抢了？这事千万别糊涂。兄弟，这窝囊日子还没过够吗？咱没银子没路，靠的就是机会，机会来了接住了就能翻身。3人就这样闯了进去，魏忠贤的手下便围了上来。可当他们看见3兄弟身上的飞鱼服时，都被吓得倒退了一步。毕竟锦衣卫武功高强的名声早已名震四海。可料就在这时，魏忠贤的义女却说：“杀一人者，赏黄金1万两。”见钱眼开的下人们一拥而上。不过即便如此，他们也不是3人的对手。在2兄弟的保护下，沈炼冲到楼上，径直来到魏忠贤的面前。此时他的绣春刀已经架在魏忠贤的脖子上，不料对方丝毫不慌，即便被划伤了脖子，也面不改色，甚至还扬言沈炼杀了自己，回去也无法交差。说罢，魏忠贤掀开黑布，露出了100斤黄金，想要贿赂沈炼，留自己一条狗命。你1年俸禄才几个钱啊？这儿随便抓一把，都是你30年俸禄，让我活，这些都是你的。沈炼虽然嘴上说的不行，但当一旁的侍从准备行刺魏忠贤时，沈炼却一剑打下了对方的攻击。之后，沈炼将侍从杀死，一把火烧得面目全非，接着又向魏忠贤借了令牌丢在院里。如此一来，沈炼就可以获得这400两黄金，以及具以假乱真的侍从尸体回去交差了。这一早，朝廷里的韩大人奉皇上之命来东厂验尸，然而仅凭一块令牌和一具烧焦的尸体不足令韩大人信服。好在一旁的赵公公及时帮3个人说好话，韩大人这才带着尸体回去给皇上交差。可当赵公公准备离开时，却意味深长地看了一眼沈炼。见没见魏延，你心里清楚。兄弟3人怎么也没想到，赵公公竟一路来到郊区的木屋，前来拜见魏忠贤。原来他能爬到当今的位子，在之前全凭借着魏忠贤是自己的义父。现在皇上要除掉阉党，赵公公只能尽快的和魏忠贤斩断联系，这才急于除掉对方。不过此时赵公公也不敢和魏忠贤轻举妄动，他担心双方会打得2败俱伤。而魏忠贤自然也是看穿了他的心思，保证只要赵公公能除掉唯一知道他还活着的沈炼，就答应他远走高飞，离开大明。此时3个人已经领了皇上的奖赏，算是解了燃眉之急。沈炼也拿着赎金找到了阿周，这次刚进屋就看到阿周和别的公子抱一起，搁那卿卿我我。傻子，我才不会要他的钱呢，我只希望给我赎身的人是你。刘东，钱我快凑齐了，很快我就能带你离开这儿，咱们找个山清水秀的好地方过一辈子，
这可着实伤了沈炼的心。夜里，他找到二兄弟借酒消愁，突然房顶上有异响，幸好三人眼疾手快，才将2个刺客给打跑了。其中一个刺客还被一箭射穿了手掌。卢建兴自以为这些人是阉党派来替魏忠贤复仇的，但沈炼心里清楚，魏忠贤根本没死，刺客极有可能是阉党派来想杀人灭口。于是沈炼便提议上奏皇上，把3人调到南京。卢建兴听后不太同意沈炼的观点，再加上最近发生的种种异常，他已经开始怀疑沈炼到底有没有杀死魏忠贤。而赵太监见刺杀不成，便想来一招借刀杀人。几天之后，他便让锦衣卫的队长假借捉拿阉党之名来到盐官家里抓人，还指派沈炼3人进去。军命难违，沈炼3人只能硬着头皮进入盐官。本以为将老严带走就没事了，殊不知下一秒，百户大人就命人在房间门口射杀了老严，接着又紧锁房门，把3人关在严府之中。老严之子当即命下人替父报仇，奈何3人的刀法了得，硬着头皮砍杀了严府所有的打手，还生擒了小严。等到百户大人开门时，也被杀气腾腾的3兄弟吓得不轻。看到3人平安无事后，赵公公为了避嫌只能离开，而沈炼也在之后找到了队长，在他的威逼利诱之下，队长只得答应他们的要求，在几日之后把3人调往南京，还要给卢建兴百户之位。之后沈炼又拿了300两银票交给丁修，让他不要再接近靳宜川。怎料丁修是个贪婪无度的小人，当天晚上又找到靳宜川，要对方再给自己一笔封口费，否则就将其秘密编成书。这时赵太监经过，借着酒劲儿和丁修过了2招。然而就在争斗时，靳宜川看到了赵公公手上的剑伤，原来那晚行刺的人是赵公公。得知此事后，沈炼也不再隐瞒，便将自己和魏忠贤做交易一事告诉了其他2人。他本打算把钱分成3份，2份给兄弟，1份给阿周。之后卢建兴再押着自己去衙门，将一切罪责都揽到自己身上。哪知卢建兴在得知真相后，却选择和兄弟们一起离开。谁都不用死，我们去过好日子。与此同时，赵太监开始计划做掉3兄弟。他先是收买了魏忠贤的义女，让对方除掉卢建兴，接着又试图收买丁修。替我杀个人200两。公公要杀谁呀？北镇抚司小旗官靳宜川。谁？公公不知道他是我师弟吗？你这样的人还在乎这些？公公，你误会了，这个人可是我的挚爱亲朋，手足兄弟呀，得加钱。在成功收买江湖第一杀手丁修后，赵公公便亲自带人来到教坊司围杀沈炼。此时靳宜川还不知道危机来临，他正准备翻进医馆，带着自己的心上人远走高飞。怎料刚进院子，就发现医馆的大夫被人残忍杀害。之后丁修便抱着昏迷不醒的女人走出了房门。有人出钱买你的人头，很舍得出钱，反正迟早要弄死。刚好这次还有人出钱，那我看就不等了吧。你小子眼光不错，那个姑娘很软。此言一出，靳宜川的情绪瞬间失控，抽出绣春刀准备和丁修决一死战。但靳宜川根本不是丁修的对手，没过几个回合就被他打倒在地。眼看着丁修就要将其斩杀，这时丁修却又不忍心再动手了，毕竟只要杀了靳宜川，他在这世上便无以深交之人。哪知正当丁修告诉靳宜川他没有对女人动手之时，几个刺客就径直闯了进来。他们是赵太监派来善后的。靳宜川用最后的一口气将丁修推倒，而他自己却被乱枪射死了。卢建兴和魏忠贤的义女打得有来有回，怎料突然半路杀出个程咬金，一伙官兵当场把义女捅成了马蜂窝。他们竟然是皇上派来捉拿卢建兴的。被五花大绑的卢建兴直接承认了魏忠贤还没有死，然后把一切责任都揽到了自己的身上。韩大人还想把他打入诏狱严刑逼供，但皇上却阻止了他。朕已经杀了几百人，就连袁崇焕也给魏延修过生祠，你连他也想杀吗？你想让朕身边无人可用？朕万死不敢。不要让卢建兴再咬出其他人来，杀！第二天，卢建兴就被当众砍了脑袋。幸运的是，沈炼凭借一己之力，竟打退了赵太监的手下，还将他彻底击败。自知不敌的赵太监只好逃离京城，而沈炼为了给兄弟2人报仇，一路追杀赵公公来到大明边界。这时丁修也骑马赶到，想要为师弟靳宜川报仇雪恨。可赵公公早就投靠了金人，眼看着金人已经派人来接应赵公公，丁修单枪匹马冲了过去，竟将这一对金人尽数剿灭。而沈炼则和赵公公打得有来有回，本来是赵太监占了上风，将刀捅入了身体，好在沈炼及时抽出绣春刀，趁其不备刺穿了赵公公的心脏，最终赵太监死在了沈炼的手上。南下入关，去苏州，进了苏州城，你找一条齐家巷，巷子口的第2间院子，你的重要的和那个姓张的姑娘都在那儿。